我们包浆的衣服和半个月没有洗的身体，终于彻底的清理干净了。我们现在又回到了我们的露营地，把这些东西全部盘下来。昨天那个梅老板还送给了我和大头镜一人一间床，今天就可以睡这个铁床了。像个汉子。这洗干净的看起来确实就美一点了。像个我看一下大头镜，啊，也变帅多了。对。这个木方这么厚，随便晚上怎么摇都没事了。这个，哦，那个嘴，哎呀，那个抖。自从烧了火炉之后，这个采暖就不用了，把这个管子放下来扔到边上。床的这些配件已经下来了，待会儿把它安装上。先把这个火炉升起来，要不然屋子里面太冷了。华哥，啊，和钱和这个火够到了。这都是在网上买的，对，还有那个酒精，引火用的，这个酒精块。去这个小树林里面捡一点柴过来生火。看这个干枯的树枝，随处都能够捡得到的。这2根就够了。火已经燃起来了，现在把这个帐篷拆了，把梅大哥送的铁床给它安上。哎呀！
你们看这气垫床成啥样了？盐巴打击的一点气儿都没有了，感觉这个就是智商税啊！对，拉到那前面，又让梅大哥给我们拉了一车煤过来，这车煤拉到大头涧那边去，他用。还给我们家的狗狗买了一个大骨头，来看看，哎，不给你吃，不给你吃，好好吃啊！哎，床的框架已经安好了，不知道稳不稳，试一下哈。哎，这里摩擦到的有响声，没事，就这样。哎呀，哎呀！把它搞结实一点喽。再一次感谢梅大哥送给我们这么舒服的床，真的太舒服了。本来我们就没有小孩，万一怀上了的话，我们必须给梅大哥包一个大红包，行不行？好。哎呀！对，免得那个头顶那里有点透风的，用那个布把它遮挡起来。那上面还可以放衣服。床已经铺好了，我们狗的位置被我们霸占了一点，但是好像也没关系啊，它能够睡到这个床下面去。你进去一点，睡一下这个新床啊，感觉一下。哎呀，哎呀，好舒服啊！比昨天那个民宿还很安逸，是不是？比住民宿还舒服。